我叫真木顺一，是一名服役于自卫队的2等空尉。原以为与红色光球的碰撞会让我失去生命，然而我不想就此死亡的想法似乎应验了。周边的环境好像类似于异次元通道，眼前突然出现了一个发光的巨人，我只觉得他慢慢融进了我的体内，我存活了下来。当我醒来时，妻子和儿子陪伴在我的身边，我不知道自己到底发生了什么事。更令我意想不到的是，在医生的检查下，身体的各项指标均显示正常，甚至连轻微的受伤也没有。随后我接受了高层的询问，我一五一十地讲述着当天发生的情况。我和战友苍岛接到出击的指令，去调查空中的不明飞行物体。在大约2分钟之后，苍岛的战机发生故障，首先返航，而不明物体突然从雷达上消失了，转眼间就来到了我的眼前。等我醒来时，已经在医院了。高层也没有询问关于红色发光体的任何事。我回到了岗位，但是我准备退役了。虽然成为飞行员是我从小的梦想，如今梦想实现，现在退役似乎为时尚早。然而我的儿子季梦在不久前查出了先天性疾病，医生说只剩1年的生命，我必须用剩余的时间陪伴在他的身边。因为常年在外，没有尽到父亲该有的责任，退役后我找到了一份航空事务所的工作，主要负责接送顾客，但同时有了更多的时间和妻子陪伴季梦。但哪知今天像往常一样接送顾客时，发生了意想不到的事。本以为这个女士是给杂志拍摄取材，可没想到她一语道破了我的身份，甚至拿出了真理，让我跟随旁边的陆军自卫队直升机飞行。威胁之下，我只能照做。然而更令我气愤的是，我被陆军自卫队强行带走了，他们将我带到了一个秘密基地，无奈之下只能听从他们的安排。而这个名叫沙罗的女科学家介绍起了事情的来龙去脉。在3个月前，一道蓝色发光球体降落在太平洋，一艘潜艇不幸被击中，只剩1名船员存活。更令我震惊的是，这名船员后来发生了变异，在吸收了壁虎之后，成为了一头怪物，最终从研究所逃跑了。我看着屏幕中变异的男人，头居然不自觉地疼痛了起来。一阵画面浮现在我的脑中，那个怪物就像猎手捕猎一样，屠戮着士兵，享受着杀戮的快感。他们认为我会像他一样最终成为怪物，甚至还给我们取好了代号。ザワンの思念にシンクロし、視覚化したからよ。だったら俺は何て呼ぶつもりだ。ネクスト。这令我恼怒不已，但在这样的事实面前，我只能任他们摆布，甚至不给我向家人报平安的机会，就将我带走了。他们把我关押在了一处空旷的地窖之中。我愤怒地拍打着铁门，为什么我会遇到这样的事情？妻子和季梦正等着我回家。然后就在这时，一股不安的预感突然涌进脑海，我预感到德湾正往这赶来，这股幻境令我痛苦不已。我能预感到怪物的目标就是我，他想杀了我。我奋力拍打着铁门，但得不到一丝答复。可随后就听到了剧烈的枪击声，军方应该埋伏到了德湾。原以为我就此得救，可强烈的预感再次涌上心头。德湾没死，他又进化了。在一阵士兵的哀嚎声下，以及墙体的破裂声下，我体内的那股力量正在迸发。这股力量直接将地窖的门震飞，我缓缓从地窖走了出来。我呼喊着沙罗快走。此時体内的力量居然开始和怪物交流。やはりここにいたか。お前邪魔だ。だから殺せ。最终我躲闪不及下，被怪物的一鞭子拍飞了。我没事，但我体内的力量正在不断涌现。我感受到了这股强大的力量蔓延到了我的全身，我变成了一个和怪物匹敌的巨人。随后我跟他展开了交战，虽然前期被他抢得先机，但是我比他更加灵活。在我2脚之下，怪物被踹飞了出去。然而他把目标放在沙罗身上，眼看沙罗危在旦夕，我只能用身体去格挡，但德万用尾巴直接缠住了我的脖子。情急之下，我利用手臂的利刃斩断了他的尾部，随后再次利用灵活的攻击压制住了他。可此时我身体的能量突然发起了警报，我的能量正在急速流失。德万突然对我发起了攻击，幸好我再次将他推开，随后利用剩余的能量发射了切割光线。德万受了重伤，逃跑了，我的能量也耗尽了，倒在了地上。我又来到了这个场景中，我询问着巨人，但得不到任何回复。我回顾着这发生的一切，这才意识到自己被当了枪使。然而沙罗告诉了我更震惊的消息，那个船员在彻底变异前曾说天空中会出现另一个光，并且目标就是他。本以为接下来我同样会成为军队的捕杀对象，但是沙罗认为我跟那个船员不一样，依然保留了人类的本性，因为我当时就下了他。但是为了不让更多的人伤亡，我依然得配合他们完成对德万的剿灭。但为什么是我来承担本不属于我的责任？就当我们前往德万的潜伏地时，我脑海突然浮现出季梦被送往医院的场景。季梦病倒了，不行，我必须去看他，千万不能有事。当我赶到医院时，沙罗拦在我的面前，我试图说服他必须见到季梦，
幸好在好友苍岛的威胁下，沙罗给了我10分钟的探视时间。万幸，季梦并无大碍，只是太过于劳累。握着季梦娇小的手，为何要让他承受如此的苦难？我会一直陪在他身边。然而季梦的话让我再次坚定了信念。僕は大丈夫だから、お仕事行って。飛行機に乗るのが子供の頃からの夢だったんでしょ？僕も頑張って病気治す。そしたら今度こそパパが操縦する飛行機に乗せてね。約束してくれる？在与妻子告别之后，我和沙罗前往了目的地。在与他的交流之下，我这才得知沙罗有着跟我同样的命运。彼は私の恋人だったのよ。本当なら来年には式を挙げて、あなたみたいに家庭を持っていたかもしれない。在研究所中，沙罗本有亲手解决怪物的机会，但始终没能打出那一枪。他悔恨着自己的过错，决心这回必须了解他。但这次解决他是我的任务。我们来到了地下水道，信号显示他就在这里。可前方出现了已经恢复如初的沙罗男友，看着他一脸惊慌的样子，我认为他人类的本心也并未消失。但沙罗毅然决然扣下了扳机，即使他难以但没想到对方竟是伪装。他再次发生了变异，我决定与他了解彼此的恩怨。在交手之下，我发现他比之前更强了，而且他再次开始进化，成群的老鼠成为了他的养料，直接成长为了一个40米高的巨兽。他破开了地面，来到了城市之中，摧毁着城市的一切。我将沙罗带回地面后，突然发现断裂的大楼将要砸向逃难的母子2人。我急速跑了过去，为他们扛下了这无妄之灾。但同时，我发生了进化，这个形态算是我与那道光完全融合下的红色青年形态。我的体型同样来到了40米。有了更充足的能量来对抗德万。为了躲避德万的攻击，我解锁了飞翔。我能自由地在天空中翱翔了。可就在此时，德万同样再次进化，他召唤了成群的乌鸦为他锻造了翅膀，随后来到空中跟我交战。我释放着进化切割来对他进行攻击，但全部都被他怼掉。但同样，他的攻击也无法攻击到我。来到3万英尺的上空，就是这个感觉，独自一人划破空气般的飞翔，成为那道光。但可恶的是，德万居然把目标对准了地面的人类。在挡下他的光线后，我发现能量再次亮起了警报。此时德万再次发起了攻击，我躲闪不及，连续被他的光线击中，陷入到了绝境。我发现能量已经到了干涸的边缘。我询问着巨人，我死了他会怎么样？おそらくマキと一緒に消滅する。但如果我死了，这个恶魔便会摧毁人间。不行，我绝不能在这里坠落，我还有必须遵守的约定，打倒这家伙，这就是我最后的任务。就在我被德万吸取能量之时，空军的战机赶来了，他们发射着导弹射向德万，这给了我极大的援助。我挣脱束缚之后，发射光刃切断了德万的翅膀，击败他的机会来了。来到地面之后，我用尽能量蓄力发射出净化光流，失去翅膀的德万被我的最终一击命中。在光线的冲击下，德万终于被我消灭了，化作了光粒随风飘散。我的意识再次来到了这个空间，我真的死了吗？我相信与巨人的相遇一定是命运的安排。我们战斗机驾驶员无法选择自己驾驶的机体，一旦机体出现故障，就是技术再好也会失去生命。但与巨人的相遇让我完成了最棒的飞行，就算就此死去也绝不后悔。可是我没能遵守和季梦的约定，没能和他一起在天空中翱翔。可没想到巨人将生命赋予了我再次存活了下来。我终于如愿完成了和季梦的约定，感谢你，奈克斯特。